老婆声优大人，今天晚上能不能换不一样的声线？肯定超有感觉。来，模仿这个试试。这个声音是姐姐，是方晴，她失踪7年了，怎么会在这里？新婚夜能不能别小心？平时不是挺懂事吗？今天怎么吃错药了啊？老公，这是谁的声音？你管那么多干什么？这个对我非常重要，求求你告诉我。说说原因。在声优的这条行业里，有一条铁的准则，那就是天赋为王。作为行业里的头部声优，我有着被很多人所羡慕的声音条件。可在声音的这方面，我的姐姐比我更加优秀。我怎么从来都没听说过你还有个姐姐？从小学的时候开始，每年的晚会，我姐都是最后一个上去献唱的。音乐老师曾经拍着胸脯对我爸妈说，我姐以后绝对会成为家喻户晓的大明星。19岁那年，我姐更是拿到全国最顶尖音乐学校录取通知书。就在所有人都以为我姐会像只天鹅一样越飞越高的时候，我姐却如一颗坠落进深海的雨点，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就这次的失踪，让我看到我那个白玉般无瑕的姐姐不为人知的一面，而且她的失踪原因就成了我们全家人的羞耻。来来，给我仔细讲得清楚点。姐姐失踪以后呢，我的父母像疯了一样，全国各地去找她。就在好几年的寻找中，他们也累坏了身体，耗尽了全部的精气神，最后也相继重病去世了。此后，我把这件事深埋在心里，没有再和任何人讲。我可不信一个大活人能凭空消失。你把当年经过仔细和我说说，别遗漏任何一个小细节。我很清楚的记得，那是7年前的6月28日。妈妈，我被顶尖音乐学府免试录取了。闺女，真的假的？我得把这好消息告强我姐上去。看到姐姐这么厉害，我也骄傲的昂起了脑袋。其实那个时候我就感觉姐姐有些不太对劲了，只是被喜悦遮住了双眼。你要去送饭吗？对呀，都中午了，爸妈没吃上饭呢。默默，姐，你又让我给你带啥小零食呀？那你去吧，路上注意安全。好的，姐姐再见。见热坏了吧，孩子？不热，妈妈。哎，给拿去给自己和姐姐买点冰棍吃。姐姐怎么不在家呀？可能是找同学玩去了吧。怎么就你自己？你姐呢？我送完饭回来，姐姐就不在家，她可能去找同学玩去了。这大妞平时都不会在外面待到这么久的，最近周围又不太平，有好几个女娃都被拐走了，你们说会不会？呀，嘴净说些坏的，大妞不可能出事。走，咱们出去找找去，快点走。没见过，咱们这边这么偏僻，一天到晚这都没几个人路过。大妞这孩子我又熟，要是从这边路过的话，我绝对记得住。南边这条路是往市中心去的，玩的地方比较多，和同学聚会什么的，他们都往这边去。而北面这边是火车站，那边人流多，鱼龙混杂，有好几个女孩就在这头被拐走。不行，快点报警！我们家大女儿丢了，我们要报警。来，你们过来看一下这北边的监控。怎么什么都没有？难道是五金店老板没看到大妮儿？也是，老头动不动就打瞌睡，说不定在他睡觉的时候，大妞走过去呢。虽然姐姐没找到，但是她从南边走，至少比从北边走安全。南边路口也有一个监控，你们要看吗？要看的。怎么姐姐也没有从这边出现过？哼，有点意思。来，继续说下去。看完了监控，家里沉默了好一会儿。这大妞会不会从后面走了？我们家后面是一座山，那边没有监控。但是山势险峻，那边又没有通山路，基本上不会有人从那边上山的。你能不能不要当警察面丢脸了？那大妞没事上山干什么？小妹妹，你是家里最后一个见到你姐姐的人，你和我说说，你姐那个时候有什么反常的地方吗？我去给爸妈送饭的时候，姐姐叫住了我，好像是有什么话想和我说，但是她最后又没说。这个事情挺蹊跷的，我们需要去你大女儿的房间去看看有什么留下的线索。姐姐的书桌上怎么就一盒磁带？把那磁带放录音机里，快！爸妈，我要去追求自己的幸福了。如果后面有机会，我会回来看你们的。你们家的女儿很有可能跟对象私奔了，这种情况很常见，因为青春期的女孩情窦初开，一时头脑发热就会做出了自以为是、很正确的事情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，不会的。我们家大妞天天在家练歌学习，都没有时间和男生接触，怎么会跟别人跑？你还好意思说？你平时这么教孩子？别动手！现在的孩子可不比从前啊，他们用的那个叫 QQ 的软件联系，大人根本就发现不了。你们如果能登录他 QQ 的话，应该就能知道他是和谁走。我有我姐的 QQ 号，家里没电脑，只能去网吧。你知道你姐 QQ 密码吗？不知道。是你姐的生日？不对。那再试试名字的缩写或出生日期。还是不对。现在就剩2次输入机会了，这条路走不通。这个是我姐姐最喜欢音乐家的名字和生日，可以试一下。对了，这次打开了。这个置顶的分组的备注怎么叫主人？这个组里就有一个叫 S 的人。异地登录 QQ 的话，可以看到1周的聊天记录。怎么姐姐忍受了 S 的侮辱和谩骂，并且对她摇尾乞怜，甚至会让姐姐完成那些让人脸红心跳的任务？如果这不是姐姐的 QQ，打死我都不相信姐姐会变成这个样子。这怎么生了这么不要脸的畜生？最后一条聊天记录是姐姐3年前和 S 的对话，姐姐说她很快就去找主人了，对方回复好。老子去找他去，我一定要把这窗找回来。你去哪儿找？现在最重要的是搞清楚你女儿去找谁了，去哪儿了，怎么去的。没事，就 DNA 线松了。这个 S 把账号给注销了。